Time 杂志哈，他在6月4号的时候，这我知了。对，他说，可他访问时间是5/28了哈，他问拜登到底怎么样，我知了。对，然后拜登就说哈，就说你到底会不会帮台湾出兵保护台湾哦？他说我们会不排除动用武力，在这里下面有没有哈？不排除动用武力。他所以是部署军队吗？他说这个部署军队是跟空中武力、海上武力不一样的概念。所以听他的讲法就是，美国不排除会出兵保护台湾，如果两岸发生战事，但是他不会到台湾驻军，他可能在海空方面来帮忙。那这记者进一步讲说，所以你是从菲律宾的基地或是日本的基地派这个军舰跟飞机过来吗？也有可能从关岛飞，对对对，战略轰炸机啊，那我可以。好，那因为这是拜登第五度，因为他是现任总统，他第五度提到要动用武力保护台湾，那所以也让大家在讲这个到底要怎么解读，这个就要请亮哥来解读。没了，因为最近李希典军校毕业典礼的演讲，他有讲到，我不会派任何一个士兵到乌克兰作战，所以他指的就是地面部队，他不会派。对，啊，可是美国的空军啊，有没有介入乌克兰作战？当然有啊，地面侦测就是嘛，就北约的设备嘛，啊，他提供导弹给乌克兰啊，所以他这段话给人家感觉就是海空不排除啊。啊，可是地面作战，因为那广义在讲出兵啊，一般这个要讲精准一点嘛。出兵一般指的是 send troops， 哎，不过他是说 defend， 然后 using force，using force 一般，他如果真的要讲地面部队，他就会讲 send troops， 所以他如果是讲 using force， 还有 defend， 我们理解的就是海空了，就是海空了，那可是这个这样子，中国大陆就觉得说你怎么可以？你怎么可以？你怎么会出兵？他又不是第一次讲，你的不是第一次讲。那你怎么解读这个会造成什么影响？因为讲这么白又讲五次，没啊，没。虽然不是派部队到台湾呐，基本上本土中国跟美国关系本来就非常差啊，真老实啊。阿姨又不是第一次，那他是不是故意讲的？会不会中美关系好的时候又没了？不了，伊嘛不叫 kill 了，他就是讲出他真正的想法了。我跟你讲哈，拜登已经讲五次了，可是国务院都没有写，没有写，也没有那个。然后 Austin 也没有讲，国防部长也没对，也没有附送他的话。那你就可以，我觉得这个就是在表达说，这个就是总统个人的信念，他这样主张嘛。那可是美国国务院、美国国防部如果没有跟进这样讲，那就是还有灰色地带，就像那样。阿哥即使是他讲，他的意思也是海军、海空军啊，大概是这样。因为你若不是这样理解，你不能够理解麦考尔来台湾干什么嘛？麦考尔是共和党的呢，众议院的外交委员会主席嘛，他来台湾，他就说如果真的发生战争，而且不是台湾挑起哦，他说美国会面临困难的选择，然后他后面再加一句话说，所以现在最重要的是避免战争。我觉得这个才是核心立场啊，就是他不希望台湾现在发生战争了，那就是尽量去避免，这才是这样。从这一些迹象哈，还有一些报道，以及这个目前拜登总统的发言，其实我觉得这跟上礼拜我们讨论川普的发言哈，感觉方向是一致的。川普讲很辣嘛，他讲说中国如果对台湾动武，他就炸北京。好，但是当然那个上礼拜亮哥，川普我跟你讲哈，川普到选举后期会写白纸黑字的竞选纲领，他2016就是这样。对。那兑现率非常高哦，那个才是真的。哎，说我为荷兰哦，都是形容词那样啦，你知道吗？讲我爱你爱到要死啊，这种。如果他敢打台湾，我就炸北京。对，炸北京就是形容词啊。你听我，以前讲的就是安尼啊。我要把全世界的钻石都送给雪宝。啊！你相信？我不相信。好，那哥，因为这个五角大厦设了台湾秘密小组，说对台湾的武器交付要更快速。我用这样，这不是决策的问题啦，真的是产能的问题啦，这没糊啦。我跟你说，如果是弹药、炮弹，这个当然有可能。哦，刺针飞弹这有可能，大件没多啦。F-16V， 你就是来不及做嘛，
它的产能出问题嘛，嗯，哦，爱国者飞弹、海马斯火箭系统啊，那个兰格尔飞自走炮系统，嗯，我举个例子，卡利贡朋友啦，我们最近跟雷神签约了，买那个增程飞弹啊，那增程之后大概就可以打到大陆这样啊，雷神啊，啊，雷神所有什么时候交货的？就买飞弹而已啊，五年，五十枚啊。五十枚而已啊，五年后，2028年交货。哦，2028你是咧伪荷兰，就搞不好怕了啊！你是咧怕了，你咧交货，我哥咧，哇，等于讲是这种问题啊？为什么它的产能碰到问题？因为它有些真的直接就拿给乌克兰，对，它优先交付那边，而且它在全世界调货，嗯，譬如连关岛的爱国者飞弹都调去给乌克兰，嗯，啊。你调给乌克兰，你现在赶快制造，你当然要优先补关岛啊。当然是这样啊。所以我刚刚这不是决策的问题，其实盖那个盖拉格就已经说要帮台湾吹箭了，他两次都这样讲啊。你说他有没有努力？有啊。我刚刚盖拉格真的是在帮台湾，可是没办法啊，是产能的问题啊，哪办法？